都拿起来呗。嗯，拿起来合上吧。别忘，别忘东西了。你那个就是没拿被罩，你被罩在学校你洗了是吧？哦，对对对，我洗过了。这现在我省事儿了，床单被罩也不用往回拿。你记着哪里拿？那你记着拿一个替换的床单，你不是就一个吗？你拿了拿了，拿了。这个。嘿，啥都准备齐了是吧？我又不是小学生上初中。对，现在我可省心了。咱们箱子我擦。对，拿个纸巾都擦一下。这个袋儿行吗？我这书包没拿回来。就桌子没几本书。这都是要考试，我这上课学的书。然后别的还拿啥呀？不拿别的。这儿我给你准备箱奶。哦，行。别的没什么，就两个箱子。对，反正被子都在学校呢。嗯，行，那走吧，走拿东西。都拿批来呗，佳怡。好好学呀、啊，努力学。对对对，那个语文不是这学期给你讲了讲？嗯，感觉怎么样？有点进步。肯定是有。啊，行，那就行。嗯，反正就是不会的多问老师，平时你问我也行啊。行。是吧？给我打个电话也行。行。嗯，行。走吧。那么瘦，多吃点啊，回家多吃点。那中考不还考体育的吗？嗯。是不是？嗯。在家有什么活儿都帮咱妈干干，刷碗什么的没事儿，就好好学习吧。嗯，好。行。走吧，别落东西。嗯。先把这装车上，再想想还有啥拿了再上来拿。行。嗯。拿上钥匙。嗨，大家好，我现在已经到学校了啊。嗯，本来是我自己坐车走的，但是我带了一些书，还有一些衣服什么的，然后东西挺多的，然后我妈还给我带了点吃的，然后东西挺多的，然后那个就是我妈送我来了。学校不让家长进来，她现在已经走了，因为我弟也要开学准备一些返校的东西。我现在就准备回宿舍，然后把东西收拾收拾，床铺一下，开始新的一学期。新的学期就继续加油，继续努力，然后把我就是继续实现我的目标，把我下一个目标实现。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就这样吧，拜拜。